这里真是怎么拍这么好看的地方啊！带我的巴厘岛流水账第5天，我们要离开蓝梦岛了。但是我觉得我一定会再来的，我想要带柏林老师来，还直接把名字说出来。我们要离开蓝梦岛了，这是我们的船。这么漂亮的岛，就这样离开了吗？你舍得吗？你舍得吗？受不了了，他把他的头拆了，现在发型变得更特殊了，还要戴帽子遮起来。三太子啊，真的变了。哎，没事了，看了跟原本一样了。不知道怎么做选择的时候，就都选印尼的芋头奶昔，然后这是 Barbie Green。这个是一个500多年的村庄。反正加工拍这样走动的画面就讲说，车子差点就开走了，车子开走了。这个咖啡厅太夸张，是可以躺在这边看火山。这个位置也太秀了吧！在火山口哎，不是火山口，火山口危险！看得到火山，得到花了。晚上终于到饭店了，得到超多花，现在是贵气逼人。